过敏性咳嗽这种呼吸体系疾病在日常生活中很常见，并且在日常生活中该病的引发原因有许多，给人们带来很大的风险，患者不可以正常的日常生活，因而平常的预防尤其重要的。以下济南哮喘病病院专家为大伙详细解说一下关于过敏性咳嗽的几种防止办法提示。许多患者相对于过敏性咳嗽这类疾病的熟悉了解不够明白，因而疏忽了疾病的医治，从而给身体形成了很大的风险。患者们应对疾病引发高度注重，不但要实时的做好预防，还应正确的医治，方能尽快复原健康的身体。